大家好，我学长，欢迎来到咖啡冲煮攻略。最近大家有没有觉得超冷的，连咖啡都不想冲了，不想下窗了？那在这种比较极端的寒冷的天气的情况之下呢，我们手冲有没有什么注意事项呢？会不会因为天气太冷而导致手冲不好喝呢？那需要提供以下四个可能性，四个方案，那大家可以来思考一下，在寒冬过程之中要怎么样让手冲会变得更好喝。那第一点呢，是关于滤杯的部分。为什么说滤杯在天冷的时候呢需要注意呢？因为呢其实滤杯无论是陶瓷的啊或是不锈钢金属的，它们其实都是会吸热的。所以当你天气冷的时候呢，你的滤杯同时间它的温度又降比较低，所以呢我给水给下去的时候，它会吸收掉你更多的热源，整体的萃取就会不足，喝起来会有清淡或者是偏酸的现象。所以在尤其在天气越冷的情况之下呢，可以建议你以后有两个方案。第一个方案呢就是准备一盆热水，然后把你的滤杯丢下去，让它泡个30秒一分钟，这个时候呢你的滤杯就会吸了满满的热源。哦，这个时候再去加咖啡粉，再去给水呢，你会发觉说，哦，我的萃取率就不会降低。其实在很冷的情况之下呢，这么做呢都可以让你的咖啡保持风味比较好的状态。哦，那第二种方式呢，就是我们很多人喜欢使用，就是用热水去先去浇淋我的滤杯。哦，这个方案可不可以呢？基本上是可以的，但是不要忘记，哦，你还是需要比较多的水，因为如果你只是表面淋一淋的话呢，很快因为水一下就流掉了嘛，你的滤杯是没办法维持很好的热度。你要确认说，哦，确实这个热源呢有吸附到滤杯里面的时候，尽快的，哦，把放粉，然后赶快充足，要不然的话这个效果会没有那么好。这两个方案都是可以的。好，那第二个方案呢就是关于手冲壶的部分。哦，那手冲壶 也是一个降温问题。哦，因为手冲壶一般都是金属的嘛。哦，那金属呢在很冷的天气的情况之下呢，金属本身也是会吸附你的热源，所以一来，哦，你的热水下去的时候有可能它就先把你的热源吸走，导致于你的初始温度就不足。那第二个状况就是，欸，我边冲然后我的手冲壶一直在散热，那天气冷的话呢，你的充足温度就越冲越低越冲越低，导致于你后半部的萃取不足。这两个问题呢都在很冷的情况之下可以去思考怎么解决。首先第一个方案呢，就是我可以先倒一点热水，譬如说先倒 100cc 150cc 的热水进我手冲壶里面，让我的手冲壶先吸收一点热量，哦，就暖壶的动作。暖了壶以后呢，把这个热水倒掉，然后再倒入真正你要用来冲煮的热水。这个时候会发觉说，里面的热水的初始温度不太会被手冲壶吸走了，因为它已经吸饱了热源了。冲煮过程之中呢，就可以确保你的水温初始水温是正确的。那第二个可能性呢，就是我在给水的情况之下，我的手冲壶里面的水呢多放一些。哦，假设比如说我平常冲一个两人份的是 300cc 的水，那正常来说我可能放 350cc 或 400cc 的水，但是在很冷的情况之下，你可以考虑放到 500 甚至再更多一点的水。哦，虽然你的重量可能会稍微重一点点，但是因为呢整体的热水变多了，热源也会比较多，但你在冲煮的过程2到3分钟之间，它的降温幅度就会明显的比较不显著。哦，就可以维持到你从头到尾冲煮的温度是比较 OK 的，你的萃取就不会有不足的现象。那第三个呢，就是关于你的豆子。因为一般来说呢，大部分的咖啡豆齁都有一个所谓的养豆的时间，譬如说有些店家是三天，有些店家5天，甚至于有2个礼拜的养豆期，跟不同的烘豆机、不同的烘豆师的手法呢都会有一些影响齁，所以没有一定。但是一般来说呢，如果是在夏天的话呢，无论你是有放这个袋子或是没有放袋子，天气热的时候呢，养豆的效率都会比较快。那天气越冷，其实呢它的氧化反应就会变得比较少，哦，所以呢它就养豆速度就会比较慢。所以如果，哦，你买一包豆子，平常你可能是养3天，但在冬天的时候呢你可能只养3天，会发觉说，欸，豆子好像没有之前那么好喝，有可能是养豆的时间不够的问题。所以可以考虑放到5天甚至放到6天的时候再来喝，有可能就会恢复到比较正常的状况。那如果你已经发觉说我已经3天了，但是我现在就是要喝，但是养豆还不太够的话，可以考虑把它磨开以后稍微放个1-2分钟，一样让我的咖啡粉稍微接触一点水汽，它也是会让你的冲煮起来是比较好冲的，至少它可能会比较容易吸水，比较不会容易一下就流光。那这个也特别要注意的，因为冬天的养豆呢是需要时间稍微拉长一点点的。OK， 那第四点呢是关于你的手冲的手法的部分。在冬天的时候，你的手指关节啊，或者你的绕圈啊，会比较僵硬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在发觉给水的时候，发觉，欸，你的给水的控制度、柔软性啊，都变得比较差，因为天气冷嘛，手指很僵 ，OK， 然后人有点呆呆的。这个时候，我建议大家哦，在冲煮之前呢，稍微动动的手指头，暖一暖的手指头，动一下，哦，这样凹一凹，然后呢，或者是说你在冲煮之前呢，稍微先练一下你的给水，让你的手指头恢复你的
灵活性哦，这样子在给水的时候会发觉说，哦，我好像跟平常充足的状况是差不多的，不然的话哦，顿顿的这样给会发觉说，哇，小水变大水哦，大水变成乱水，这样的情况之下呢，对你的手冲一定会变比较难喝哦。那以上四点呢，都是可以提升你冬天，尤其在这种寒流来的时候的咖啡风味的精准度跟好喝的程度哦。那手冲是非常细腻的一个生活艺术，所以呢，各位哦，无论是在很冷的环境，或者在特殊环境之下，甚至在户外的环境之下，都会有一些调整点。那如果各位稍微用点心的话，就发觉说你在各种环境之下都能够调整到好的味道，那就代表说你是个高手咯。OK， 那我们今天的咖啡冲煮攻略说到这边为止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